哎，老爸，听说你搞了一个4.9秒就可以破百的车呀？对呀，是超跑吗？快过年了，给我搞个超跑玩玩。超跑个鬼了，你想多了啦，是台比亚迪的唐，估计呢又是台爹。为什么是爹呢？比亚迪现在不是卖挺好了吗？来，我带你去看看啊，为啥是台爹啊？比亚迪唐啊，你看这个款式和我们现在看到的比亚迪唐有什么区别吗？我感觉这个应该是老款的。对，这是个17款的一个4驱豪华。这是个油车吗？4.9秒就可以破百，那不比我们电车还要牛啊！这是一个插混的，哎，这个在哪里插电呢？你看，4.9S 开出去还是有点拉风的啊。不过呢，它这个只支持慢充，所以它这个电池的容量呢比较小，但具体是一个什么参数呢？我也没有做过多的研究。这个4秒9就可以破百，到底是什么样的感受啊？走，带你过瘾。哇，这还是一个液晶仪表，一个大屏。你看比亚迪的车啊，都是这种中文的。这个车它打着了之后呢，发动机是不着的。你看我们按一下，它必须挂上档。哎，挂上档之后呢，发动机才会打着啊。这发动机的声音不是特别安静，不好听。走，是踩一脚。等一下，找个安全的地方。哎呦，还挺猛的呀！你好坏哟，我好喜欢。可以吧？可以，确实猛啊，比咱电车都要猛。只是这个发动机的声音有点难听啊，是吧？对，发动机声音，因为我们开惯了电车，它没有这种发动机的噪音。我这提速确实要比电车过瘾点。确实，是吧？对。过瘾，比我的电车还过瘾呢。哎，老爸，那我有一个疑问了，这个车提速这么快，还是个4驱车，按理来说应该挺好卖的呀，为什么说它是个爹呢？记住，它是17款的，现在的新款的那个比亚迪呢，都是奥迪的那个设计师给它设计的那个什么龙颜呐，搞得说很漂亮嘛，对吧？现在比亚迪的汉呐，唐啊，这些车都很漂亮，但是你看，虽然号称公路坦克，但是它这个样子，你看，我感觉还没这么太好看啊。就都是这以前老款的，这个设计师真的太差劲了。刚才我们试驾的时候，这个发动机也是，这个声音也是有点，在车里面它这个静音性呢就差一点。虽然它的配置很高啊，360的环影呐，然后倒车的时候这个倒视镜的一个下翻呐，电动座椅啊，全景天窗啊，你看它这个内饰啊，这个豪华度啊，特别这个颜色搭配的蛮好的。但是这个内饰的设计来说还是略显老气啊，并且看这么大一个 SUV 的它的后排的一个空间啊，我感觉也是一般般的，也就是一个2拳的一个距离，你翘个2郎腿的那肯定是翘不起来的，所以感觉啊这个空间是蛮大的，但实际上内部的乘坐空间呢是一般般，这个也是一个硬伤来的。所以呢这个车啊就是一个款式比较老，再一个它的一个安静性差一点，空间呢这个也差一点，然后呢又没有快充啊，所以它这个充电呢也算是一个摆设啊，主要还是靠发动机来给它充电，所以它的这个油耗呢也不低啊，所以不是特别好卖，我感觉好不好卖取决于价钱，只要够便宜，什么车都好卖。你不是老是说没有卖不出去的车，只有不合适的价，那这台车你打算卖多少钱呢？你觉得这个车能够卖多少钱？18年的车只跑了6万多公里，然后呢单独的换了一个灯，我感觉应该能卖个10吧。卖10，要是18款的，就是样子改了一改的啊，然后呢也是这个什么4.5秒还是4.9秒破百的，就这么一套动力总成的，改款的行情呢都是卖10到12，就因为它是个老款的。对，就是因为它是个老款的。你知道价钱多少钱？多少钱？收车价可能也就是7万多，连20多万搞下来的车，开了4年多，如今只剩下一个零头。国产车都不保值，但是不保值也有不保值的好处，就是买二手的，那性价比就高，是吧？你现在呢，就花个8万来块钱买一个4秒9破百的车，还是有一定的性价比的。这台车年前肯定是卖不掉了，就便宜你小子，让你体验一下超跑的感觉，4秒9过百啊！人在前面跑，魂在后面追，过不过瘾？过瘾是过瘾，但是吧，这个油耗我不知道我的口袋还能不能受得了。没事，有老爸在，老爸给你加油。